你们去哪儿啊？啊，俺们去二区十七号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小区有规定，快递外卖一律只能送到大门口，由我们转交给业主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俺们不是外卖，俺们是弄虾在线，专门上门给客户做饭的。厨子现在还能上门做饭了？那是，你们是哪个饭店的？ 说了吗？弄虾在线吗？你看，就是，俺们是互联网企业，没有门店。俺们约的是11点半给人客户做饭。你说你再不让俺进去，这一会儿客户急了，是削俺们呢，还是削你？你这人，客户都饿坏了，你走了，走了。哎，等会儿我跟业主联系一下。哎，不用人饿了，就不用问了。你。 你看，业主饿了，没有力气接电话了，让我们进去吧。哎，等等。大哥，求你了，再晚了客户该投诉俺们了。那好吧，你们进去吧。你看，业主都饿坏了，我们过去。 谢谢大哥。哎，等等，什么事儿？你是山东什么地方的？俺是山东青岛的。哎呦，老乡呀！我也是青岛的。你也是青岛的吗？我是南区，你哪个区的？俺也是青岛的。老乡，见老乡。回见。回见啊。 二区十七号前面坐班车到了啊！是老乡，哎，再见啊！老乡见老乡，两眼里望。我没订外卖啊！朱亮小姐，我们不是送外卖的，我们是特地来找您的，因为我们是庞伟的朋友。 侦探，干什么呀你们？你到底要干什么呀？现在外面全世界都在找您，您不想激怒大家吧？你只要给我们3分钟，3分钟之后我们立马走人。这也3分钟。这，咱们慌慌，死人的只要3分钟。哎呀，行行行。 天啊，姐，我终于找到你了！谁找你能够救我为啥？谁啊？这什么人？这是跟你们一起的吗？不认识。不知道。撒手姑娘！你听我跟你说，我是违法粉丝会的会长，然后我跟你说违哪，你只有你能够救违仔了。放手！姐姐，保安，保安，什么乱七八糟的事情？不是，不是，姐姐，我跟你说，你误会了，那个视频是有人造假的，我当报社里面我听到了。姐姐，你都听到看到什么？ 这个人陷害了那个人，然后那个人要告发展，然后那个人说不干了，这人是谁？那人有谁？那条假货就看见四条腿，俩男的，不知道。闭嘴！保安没来，谁也不许走。我要查清楚你们到底是谁，我要是媒体的人，我不会放过你们。 听到小姐，让你受惊了。我在这儿呢。Sorry，Sorry，听到小姐，让你受惊了。我查清楚，他们都什么身份？不带走。那倒不用，这俩人确实是在我们保安部门口登记过的，身份证、电话号码，还有我们的工作单位都准确无误。关键是，按照我们的规章制度，确实没有理由限制人家的人身自由。对呀，您刚才都让我们进来了，我们是来帮您的。那他呢？谁？ 这儿呢，这儿呢。这个晚上确实是趁我不备的时候闯进来的。为
在此，我谨代表保安部向你表示郑重的道歉。 Sorry。哎，您找谁呀？跟你们物业经理约好了，我过来采访。您把墨镜摘了看看。可以了吧？哎哎，等一下。您是来采访什么？哎，刘经理，你好你好，我和周一啊。 我到了，我已经到你们小区门口了。现在门卫不让我进，你都打好招呼了吗？哦，他工号啊。您请进吧。好了好了，我可以进来了。嗯。哎，你们物业是在左边还是在右边呀？哎，姐，前头，左边，左边。 半个月以下，绝不能安全，找到我们自然保安，能安全吗？我不着急。三分钟。是这样的，刘经理，我收到新闻爆料说，著名主持人缇娜小姐住在咱们小区一居五号楼，她周围经常有粉丝出现，已经严重的影响到人家私生活，有这事儿没有？不可能，那缇娜小姐刚入住不久。 不可能有人知道他住处啊！再说了，他是住在二区十七号，你说是一区十五号，你这种信息都不符合呀、啊！你这个，哎，您别激动，您说的这些信息我们会去核实，但是缇娜小姐被骚扰也是事实，是吧？对眼儿，你要揪我去哪儿啊？你给我闭嘴！哎，怎么回事你们？什么玩意儿？怎么回事啊？ 踢了小姐都投诉多少回了，你不知道啊？还让媒体人进来，啊？我跟你说，刚才我看六号楼又搁这勾勾寻思猫，进去，你还跟不去看看去？不可能啊！哎，我给巡查打电话问问。打什么电话？打电话？跟你不自己去看看去？完了出事儿谁负责？行。什么玩意儿？我见过你。 哟，终于找着我了！你终于知道我在哪儿了？还有你俩同伙，你们仨搁一块儿，我就想起来了。你们那天是跟庞伟在一起吧？你们是韦仔请的危机公关顾问。 你要是能帮助韦仔，我们韦韦粉丝会几百万的粉丝，都把你视为恩公。我们会感谢你八辈祖宗的。可是你帮不了韦仔的话，我们……你放心，这是我们的职业。看看刚才我们韦仔拼成什么样了啊！缇娜小姐，实不相瞒，其实以前我也是您的粉丝，后来为什么不是您的粉丝了呢？ 因为今天见到您本人，我发现您跟之前的你确实憔悴了不少。我手机的屏保应该会把你换掉。哎，别试图打击我，我跟庞伟不一样，他是超级巨星，我是什么？他们都说是过气女主，当然没有那些事儿了。人庞伟亲口说了，我从来没有这么喜欢过一个女孩，她什么都好。 就是脾气差了点，太任性了。这绯闻一出来，他都不听我解释，电话关机，怎么都联系不上他。现在也搬家了。我跟我女朋友在一起半年多。等会儿，他说跟我在一起半年多。对啊，半年多。啊？他请你们过来劝我。 结果没告诉你们我跟他在一起八年了。八年！陶伟让你们来劝我，结果连句实话也不跟你们说。你们让我怎么相信他？手机给我。跟你说啊，这是我电话号码，粉丝会有任何事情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嗯。哦，对了，你叫什么来着？周末。周末愉快。 叫什么呀，恩公，就叫您恩公吧。
你别吓唬我，谁让你刺探民警情报的？周末，你大周末在这晃什么呢？周一你大周末可是要晃什么的？哎，你先等会儿，你先去跟我保安室说清楚。我有事，走。哎，快走！付德，我俩账还没算完呢。你别担心，你怎么回事？什么我怎么没有？还要问你呢？你怎么回事？过来追星了是不是？我追的不是星，你以为待会儿你脑子想什么呢？你先别管我想什么，你先把欠我钱还了。你别那么多废话，我就问你，我是不是你姐？我能不能管你？我是不是你姐？还钱！李成运，李元，我是不是他姐？是。我能不能管他？能。你别跟我废话了，我现在数三个数，你跟我回家。